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5月29日，今天又到了下议论的时间了。昨天呢，谈到了中共的高官呢，主要是谈了习近平、李克强等中共这个权力核心一些人物的一些情况。那么今天呢，转到另一个议题，谈谈这个亿万富豪。今天看到网络的消息，说是李嘉诚啊，现在真的跑了。这是我看到网络的消息讲，说是国内有一个，先是有一个自媒体啊，那么后来在这个新浪网上转发这篇文章，这篇文章题目就是李嘉诚真的跑了。这个自媒体叫德林社啊，这个网站叫新浪网啊。因为这篇文章的版权是人家的啊，所以在这里一定要尊重人家，讲一下。他讲内容是什么呢？讲到这个香港最著名的亿万富豪了啊，也是这个现在整个全世界都这个非常这个吹捧的啊成功人士啊，就李嘉诚，说现在这个动向有点不妙啊，随着中国这个政治局势的变化，特别是中美贸易战发生之后啊，说是李嘉诚啊，现在这个动向给人的感觉啊，好像他不看好中国大陆啊。实际上，李嘉诚这个事情啊，他对中国大陆这个政局的变化一些想法，早在这个几年前就已经出现了。因为跟着网络的消息啊，说李嘉诚呀，4年已经不买地皮了。按照道理讲，像李嘉诚这样的人呢，他这个做生意赚大钱，主要是靠房地产，不可能不储备土地。说是他抛弃这个一些地皮啊，抛售一些地皮啊。这个已经历时了大概有5、6年啊，4、5年这时间的样子。说是目前这个抛售中港两地的这些财产呢、啊，这个多达、啊、套现1700亿啊，这个数字非常惊人啊。虽然这些数字对李嘉诚这个企业来讲还不是最多的啊，但是毕竟啊，李嘉诚是一个带头的这样的领军人物啊，有他的动向啊，这一举一动啊，对其他的商人有很大的影响，特别是李嘉诚本身是中国改革开放以来啊一个红利啊，改革红利的一个这个重点的一个这样一个享受这方面的利益这样一个人啊。那么他现在4年不买地，而且有6年时间呢，长达开始减持大陆的一些企业的股份啊。那网络消息讲的是李嘉诚在广州的叫都会广场就卖掉了哈。还沽空了中环、中芯股份，就等等啊。说是李嘉诚2018年底啊，说长实集团在大陆和香港两地啊减持这些土地呀、啊、这股份什么的啊，加起来也是33%和分别为33%和44%。你可见李嘉诚现在真的有给人的感觉要跑掉了。中国人常常讲啊，36计走为上啊。我们知道李嘉诚这样的成功商人啊，他不会是随随便便做出一个举动啊。他之所以现在不是啊这个看好大陆啊，我估计啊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呢、啊，他比任何的商人都了解啊这个中共这种专制集权统治的特点，那就是什么呢？这个官商这个一家呀，官商勾结啊，权钱交易这个问题非常普遍的，也就是官本位啊。如果手里有了权，那当然。要赚钱呢，就很容易啊。那么商人呢，和这个当官的搞不好关系啊，在任何这个省市自治区想投资啊，都难以赚钱啊。但是，一旦和官员关系过于密切，有了一些把柄留下来，那么等到换届的时候啊，这个上层权力斗争这个板块发生变化的时候啊，有可能就成为对立派啊，这个反腐败的这个利剑指向的靶子啊。即使是像李嘉诚这大老板。他也担心啊，因为以前李嘉诚他是和这个江泽民的关系非常好哈、啊。我看网络消息讲到说江泽民是这个李嘉诚的白手套，这一点我不敢断定啊。但是至少这个江泽民非常给这个李嘉诚面子，两个人走得非常近啊，而且双方的子女啊互相之间来往都非常的这个密切啊。也就是说，他在这个国内做生意啊，有一个最大的保护伞就是江泽民。如果他把江泽民搞好了，那他在哪里做事儿？说心里话，没有任何人敢找他的麻烦啊。
那当然了，李嘉诚这些生意啊，不仅局限在房地产，还有能源、港口啊、零售，还有电力等等各个部门。那有些生意在大陆，有些生意在海外啊。但在大陆这一块儿，他只要和江泽民这棵大树啊关系搞好，那就有问题。但是啊，自从这个2012年以来啊，这个中国这个上层权力斗争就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习近平成为新的领导人了哈。因为中共这种集权统治就是这样，那么虽然是共产党一党执政领导，但是啊，往往一换人就会发生很大的变化呀。所以说，李嘉诚现在看来已经看透了哈中共这个趋势了，而且随着中美贸易战的发展呐，90多岁的这个李嘉诚认为这个来日不多了，毕竟身体状况不如从前了，所以说他在2018年5月份呢已经退休了，把这个权力啊交给了他长子李泽钜啊。虽然这样退而不休，实际上大事还是李嘉诚来这个来管掌管哈、啊。但是李嘉诚很为他这两个儿子担心呐、啊，一个儿子毕竟不像这个李嘉诚那么老辣哈、啊，而且很可能李嘉诚也知道，等到这个江泽民这些残留的势力一点点淡去啊，那么新的这些权贵啊，未必买他的账。一旦出了事，想再像以前那摆平就相当难呐、啊。我们知道李嘉诚和这个张子强那是大匪呀、啊，这个江洋大盗啊，这个和这个张子强有这个冲突的故事啊。通过这个事情就可以看出，这个李嘉诚是确实是大手笔哈、啊，先是交了10个亿的这个赎金哈、啊，为了这个保证这个儿子的这个安全呐、啊，然后啊，再把这个报复啊，这个心理啊，这个仇恨呢、啊、放在心里，慢慢的酝酿，时机成熟还是靠江泽民啊，最后把这个张子强啊一下子抓住了。网络的消息讲说，张子强抓的时候是在珠海啊，这是一种宣传而已哈、啊。我想究竟他在哪里抓很难说了，因为中共这种就是手里掌握了攻坚法式，同时又掌握着这个宣传啊意识形态，他怎么说老百姓就怎么相信吧。不管怎么样，这说明什么呢？李嘉诚啊，那真是这个用一句不好听的话讲啊，那真是非常非常的精明啊。人们常常用一句不礼貌的话来讲，形容那些精明的商人啊是狐狸和猴配的，这样讲不太礼貌啊，但是至少可以说明什么呢？就李嘉诚这样的大商人，他确实是做事的时候那是深思熟虑啊，这个运筹于微末之间啊之内啊，决胜千里之外啊。你就看张子强这个事情处理的，就比这个小甜甜的先生啊，这王尔德要聪明多了。王尔德当时和绑匪讲条件的时候，讨价还价，还价的啊，这个寸步不让，为了钱最后自己命都没了。那么，但是、啊、李嘉诚不一样啊，先是满足你张子强的要求，让你高兴啊，然后再利用自己和中共高层的这个权力这个大伞啊，慢慢的笼罩着你啊，一点一点，这个报仇啊。所以在这一点上可以看出，李嘉诚可以推测，李嘉诚这一次之所以要转移把财产转移到欧洲，特别是英国啊，那自有他的道理啊。这说明什么？说明现在中国大陆的形势啊，的确是不妙哈、啊。这方面都有很多的案例啊。我们知道，这个香港有一个商人非常有名啊，就叫刘锡庸啊。那刘锡庸当年也是大商人啊，我记得他在万载道这个地方。当时有个酒店呐、啊，我在文汇报做记者的时候，到香港去，曾经在那酒店也住过。你像刘锡庸这么大的哈佛毕业的啊，也是一个亿万富豪了，最后就死在这个延吉啊，吉林省的延吉市啊。你就可以看出，在中国确实是啊，共产党手里掌握着这种攻坚法司啊，司法不独立啊，所以说他只要掌控这个抓人这个特权，那自然而然呢，民营企业家啊，包括港商。那么在内地要做生意啊，这都是非常非常不安全的。说不定什么时候官员们脸一翻啊，马上就这个就出问题啊。那么今天我们看到网络消息讲到是天津啊，这个市委书记李鸿忠约谈了8大金融机构啊，当然这都是国有的啊。那像那些民企他根本见都不见啊。金融机构即使是国有的那些老板啊，你像天津银行啊、渤海银行啊，见到这些李鸿忠这样地方官那都是胆颤心惊啊。李鸿忠用了一句话我看非常形象，讲到什么现在的经济形势是滚石上山
负重前行啊，这说明整个经济形势确实严峻啊。所以说这方面的案例都非常非常多啊。你看最近中共的最高领导人，这个不断的视察这些稀土企业啊，又大肆渲染这个石墨产业等等，似乎表明着和中美这个贸易战啊，还要继续斗下去啊。这些形势都对商人有很大的影响，因为我们知道商人呢，他是要盈利的。盈利首先讲到安全啊，也就是过去赚的钱，希望呢留下来传给子孙后代啊，世世代代享受着奢华的生活。那么又想呢，这个再次在这个原有的基础上啊，再次创业啊，赚更多的钱，那肯定要冒些风险呐。人们都选择一些比较安全的地方投资啊，才有好的回报。那么今天看到海外今天有一个网站报道一个消息啊，说英国内政部啊，最近有个数字统计啊，今年第一季度说是大陆的投资移民呢，较之于去年同比啊，增长了50%啊。也就是说，亿万富豪现在啊，这个纷纷的这个涌进美国、加拿大、欧洲啊，特别是英国。为什么呢？因为英国啊，它这个有一个优惠政策，也就是外国人呢、啊，只要投资200万英镑，就合250万美金呢、啊，就可以获得居留权。所以说，2019年第一季度已经有67个中国人呢、啊，获得了这个签证啊。所以说，这个非常具有吸引力啊。那么，据说是中国人数列第一啊，俄罗斯这个第二哈、啊，这个比说是2018年啊，整整多了就45%，差不多50%哈、啊。那当然，这些富豪这个冠冕堂皇讲的说，之所以移民是由于啊教育啊比较好哈、啊，英国比较好。实际上，他们主要是为了保住自己的这个财产呐、啊。所以说，网络的消息啊，说是呢。财富缩水啊，这个亿万富豪担心，那么财富流失，财富被掠夺，他们更担心呐、啊。所以说，他们愿意选择像英国这样啊，这个法治比较健全的这样一个地方啊，这样的国家呀。所以说，根据网络消息讲说，去年呢、啊，中国的股市跌了23%呢、啊，这个汇率跌了6%啊。那么呢，说是有亿万富翁啊的财产。这个去年呢，这个蒸发了，平均蒸发了啊，这个10000亿啊，总共蒸发了10000亿啊。那么呢，说是中国这个亿万富豪的增长啊，去年说今年比去年少了49人，从这点就可以看出这个形势极其的严峻啊。说2017年呢，仅仅一年时间就有10000个富人离开了中国呀。通过这事情可以看出来，形势非常严峻呐、啊，所以说，这个离家长跑就没有什么奇怪的。而且我们可以回顾，就近些年来啊，国内发生的一些针对民营企业家的案件、啊、你像肖建华这个案件啊，到现在还没有判刑啊，到底这个人是活着还是死掉了，很难讲哈、啊。到底能不能判刑啊？能不能就高抬贵手啊？就是给予宽大处理，也很难说呀、啊。根据网络的消息说，2019年5月24号，包商银行啊，也就是肖建华旗下的就明天系下边的原先的企业啊，现在已经为了官方接管了。那么网络的消息说是接管他是因为什么呢？因为呢防止他资不抵债啊。但是究竟他怎么样？这完全是官方这个消息啊，这个很难讲究竟真相是什么。那么我们知道吴小威已经被判刑了，判了18年啊，被没收了105亿啊。那么还有徐翔被判了6年，那么也就上海泽熙投资有限公司啊，那么被罚了100亿。此外还有叶简明没有判啊，我估计啊，将来肯定都是一方面是有刑期，一方面财产要拿走一大块啊。所以说这些都给现在中国的民营企业家以沉重的打击啊。这些和以前联系在一起，波及在唱红打黑那个年代啊，在重庆包装虚构了640个黑社会组织啊，数以万计的人逃亡，数以千计的人被判刑啊，甚至有些人掉了脑袋啊。那么即使是出现了大量的这个冤假错案，也没有人获得平反，反倒现在又掀起了一场啊这个扫黑除恶的斗争啊。这些斗争给人感觉还是针对那些有钱人啊。所以说由于中国没有独立的司法系统，有些案件你很难讲它公平不公平啊？
你说的不公平吧，但是这些民营企业家有的的确存在着这样或那样的问题呀。一旦认真的追查，几乎每个人呢都有行贿受贿的问题呀。但是你要如果说它是公平的话，但是你想在官场和商场结合部啊，要想做生意，你不给当官的好处，当官怎么可能帮助啊？所以这一点也是一个通病啊。所以说现在为什么很多香港人特别恐惧这个香港这个立法费啊，通过这个所谓的逃犯条例，就是因为什么呢？担心呢在内地做生意留下把柄，一旦将来有这个条例大行其道啊，那么很可能在香港啊，说不定因为某一个领导人呐、啊，地方领导人一句话就抓起来啊，这个抓加一个罪名啊，被押回这个内地受审呐、啊，然后判刑入狱啊，财产也就没有了。所以说现在这种形势啊，给李嘉诚一个很大很大的这样的一个警示。所以李嘉诚逃跑这个移民海外啊，李嘉诚这个把财产移转移到海外，我认为啊不是偶然的，他是一个象征，也是一个榜样。在他之后，不仅仅是李嘉诚本身要跑，可能更多的中国的民营企业家啊，可能也就是这个也要跟随他哈、啊，转移到海外啊。所以这一点特别特别的令人担忧哈、啊。我是希望中国建立一个独立的司法系统啊，保证所有的人，包括民营企业家的财产，也包括港商的财产，这样才有利于啊这个社会的发展。否则啊，现在这种状况只能越来越严重了。那么今天的多点评节目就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明天见。